他来了，他来了，他接到稿子就来了。大家好，我是祥子。12月3日讯，今日快船记者 Jovan Buha 撰写长文，谈到了2019-20赛季快船。 Jovan Buha 表示，快船队中球员关系的冷战导致了关键时刻的沟通问题，这在对阵掘金的系列赛中表现得尤为明显。消息人士称，快船球员并不总是会通过沟通解决场上的问题，也不会在赛后互相追究彼此的责任。面对进攻不畅、防守沟通以及篮板保护等问题时，快船球员会选择无视或者绕开这些问题。消息人士称，经历输球和不愉快时，快船通常会保持沉默，球员会通过玩手机或各自坐在更衣室位置上进入自己的世界。消息人士称，球员之间的距离清晰可见。消息人士称，伦纳德与队友方向不一致，他没有像其他球星一样在公开场合支持自己的队友，甚至在幕后也没有。尽管伦纳德的领导力在整个赛季都在进步，但从未达到一支冠军球队所需要的水平。消息人士称，前任主教练道格里弗斯经常在训练馆和更衣室发表鼓舞人心的讲话，但球队却习惯于逃避这种讲话，最终他的讲话无法再起到同样的激励效果。消息人士称，在马库斯·莫里斯加入球队之后，他感受到了球队领导力的空缺，并对承担这个空缺有良好的意愿，但莫里斯在快船的新队友建议他不要这样做，你不能成为一过来就指导其他人该怎么做的那个人。消息人士称，祖巴茨和莫里斯有过激烈争执，祖巴茨无法理解在他打了一个出色的赛季后将他场上角色改变的原因。消息人士称，保罗乔治在季后赛首轮和路威有过争执，在半决赛和哈勒尔有过争执。消息人士称，球队领导层面的真空导致了快船在季后赛的崩溃。如果你要问联盟中的15名球员快船的领袖是谁，可能15个人都会有不同的答案。 And 他走了，他走了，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